现在所收看的是非凡商业台。亲爱的观众朋友，你好，欢迎锁定《只要钱长大》，时序已经来到了7月份了。美洲贸易战暂歇，但是接续下来的就是联准会利率决策会议，这攸关你的荷包。如何看紧你的荷包？降息风真的会吹起来吗？股市、债市直球对垒，我们赶紧来欢迎2位专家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我们欢迎是我们理财的教母启芬姐。明娟好，还有观众朋友大家好。OK， 这个资金已经大风吹了吧？是没有错啊。其实今年以来，大家应该都觉得说还蛮难操作的哈，一下子忽涨忽跌。不过呢，确实在资金，我们说钱跑得比人还要快，其实资金已经隐隐的告诉我们一些方向了。OK， 我们赶紧来欢迎美丽的理财专家，欢迎尤美，你好。大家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哦，真的越来越美丽。哎，今天要跟大家来看看全球的一个资金，到底股市、债市直球对垒，还是早就已经开始对决了？其实现在是股债都是齐涨的，那但是接下来如果殖利率是不是能够一直维持这么低，还是有反弹的话，那么待会儿会跟投资人介绍一下如何分散风险。OK， 那我们把目前最新的一个贸易战的一个状况，纵使呢美洲贸易战暂歇，但是美国呢这个以全球为敌，接续下来把这个瞄准的一个部分到欧洲，最新的情况是如何？全球会吹起降息风嘛？当然，面对呢整个经济的一个风险存在，就以澳洲在过去这几天又再度的降息一码。是，其实我们刚刚看刚刚的新闻就觉得哇，好乱哦！我觉得这个全世界好乱。那在这么乱的情况之下，我们要怎么样做投资哦？那其实刚刚明娟说的，就是现在一个大家都在很关注的一个趋势，就是降息哦。那全世界的央行是毛起来哈，都在降息哦。那除了这个澳洲之外，当然接下来大家也是蛮关注的，还是美国的一个行动哦。那不过整体来说，我们先看一下，就是说今年以来我们常说有时候资金都跑得比事件还要领先。那我们来看一下，说今年以来究竟这个资金怎么跑哦？那确实到目前为止，其实在年初还没有降息的情况之下，甚至美国到目前为止也没有降息的情况之下，其实资金今年却是大批的流入债市，就是等于说资金都在找避险的地方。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今年以来一个统计，这个金额去哪里了？对，大家真的会吓一跳哈。就是说现在正好进入下半年嘛，所以如果我们统计整个上半年的一个状态，你会发现资金是大陆的流入了债券哦。那最近3个月这个流入的情况没有停止，而且还如果以这样相对比较，就这3个月更猛烈。是好，所以你看哦，这个是这个6个月，然后这是最近，所以才差了多少4000亿。好，然后那个这个是6个月，然后这个是5个月。但是呢，我们整体来看一下，真正的资金它流到哪里去？在最近以来，其实是大量的流入北美的债券或是全球型的债券，也就是说，主要是安全性比较高的债券才是这一波整个债券流入一个主轴。好，那另外来讲的话，当然新兴债的话，其实在过去1年大家是蛮看好的啊，然后呢今年还是持续流入，可是它流入的速度反而还没有利率很低的这个北美债或全球债来的多哦。好，那另外来讲呢，其实相对来讲比较弱，主要流入比较少的是欧洲债跟高收益债。那我想这高收益债的部分，当然在过去几年流入金额是很大，只是现在来讲大家有点担心这个经济战的这个冲击，所以它流入是比较少。好，那另外一个我们就来看一下说，那流出呢，股市的部分，债市是大量的流入，那股市的部分怎么样呢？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股市在最近的3个月都是出现流出的一个现象。那特别是像欧洲股市的话，哇，今年真的蛮惨的，真的是被杀得很惨啊。那在这虽然到目前为止，这个上半年这个全球型的股票基金还算是净流入。
可是我们看到最近3个月，特别是在5月份，这个川普又再次的这个祭出贸易战之后，我们看到最近3个月股票市场它确实是有呈现比较流出的一个现象。所以整体来说，大家现在是第一个预期降息，所以资金流到债券去；第二个是大家担心贸易战的冲击，所以呢资金有一些的撤出了股票市场。所以这是最新的一个整个资金的状况，跟大家做一个分享。OK， 所以呢，国际金融市场其实还算蛮一致的。然后以股票市场这个5穷6弹啊7会涨还是会掉，这个大家呢其实有很大的一个怀疑跟一些想法。所以这一次全球央妈们再次的紧盯不放，全然是跟全球景气有个高度的相关吧？是绝对的，大家很担心说整个贸易战的扩大会不会伤害到经济景气，所以欧央原先来讲今年应该是要升息的，结果到现在为止不只是不升息，很可能在9月之后会宽松。那另外来讲就是说美国的部分，它很可能就是说在年初的时候就宣布今年都不会升息了，甚至现在大家在预期在降息，所以这个也是在预防说，万一真的景气变差的话，还有一些就是工具可以用。那另外来讲，有些国家更积极，就是它已经开始降息，就像刚刚明娟说的，澳洲它是连续2个月在降息，目前的利率已经史上最低。然后另外来讲，当然有一些新兴国家也在降息，包括像印度，它也在降息，都是为了要去这个提振，就是维持整个经济的活动不会受到太大的冲击。OK， 那如果说呢，联准会真的在月底如市场预期降息1码，那市场会利多出尽吗？如果说不降息，但是这个会后谈话的一个会议当中，投资人该如何来接招拆招？这关着我们的荷包吧。好，那其实说真的，因为到目前为止美国的景气并没有变坏。那虽然说大家现在其实比较关注的反而是说通膨不高，就是通缩的一个压力，所以可能是在这样的一个风险之下，他还在想说，这个央行那个美国联准会要不要来降息？可是我个人是认为说，我觉得7月份降息的几率应该是比较低的，因为现在的话，贸易战暂时有一点松绑，所以我觉得几率比较低，很可能大家在观察的是9月会不会去真正的才去降息第4季，所以在短线来讲，也许反而大家会说利多期待有点出尽哈，所以反而是债券会有点反弹，可是，在下半年可能还是会有一点降息的这种趋势、这种期待，所以之后的话，我觉得债市它可能还是先暂时维持一个多头的一个格局。好，非常感谢这个教母跟大家所做的一个说明。那这个理财大美女，我们欢迎由美也来到镜面了。这个全球理财都在她的一个掌控当中，联准会的下一步，这攸关我们的荷包。我刚刚又再次的跟您想请教，那如何来看看目前包括呢全球最新的一个观点呢？跟着奇芬刚刚提供的资金流向，可以知道说资金都跑到债券市场，其实的确就是看到经济数据开始好坏参半，而且偏向景气趋缓这样子的迹象越来越明显。首先就是看 ISM 的制造业跟服务业指数，这个其实美国都还在50以上，但是50以上的水准开始往下掉的话，的确美国经济在趋缓。第二个迹象是美国的企业财报，那从第1季是呈现负的，就是衰退，第2季的企业获利现在预估也是衰退2.6%，那所以的确目前甚至看到预估美国企业第3季获利也是衰退的，所以其实有些迹象的确是看到美国经济是趋缓的，那只不过劳动市场还蛮强劲的，就是失业率还在相对的低点。不过也就是因为经济数据好坏参半，就联准会的态度是就目前可看到的数据，其实美国并没有立即陷入衰退的风险，所以就联准会的立场并没有很积极，或者是一定要大幅降息的必要。对，所以这就是甚至最近一次的联准会的会议呢，其实它还上调了明年美国 GDP 还是有2%，所以如果
因为现在6月份才有新的一波的关税惩罚，是对于中国的，这个是2000亿寄出之后，到底对于美国、对中国、对于全球经济的影响，到底要不要预防性的一个降息？其实刚刚也有提到，有一些国家已经开始降息。那对美国而言，其实它如果还有2%的话，就算减少了0.3、0.5，或者是蝴蝶效应之下，可能有0.7，那其实对于美国来说，其实的确没有陷入衰退的立即风险，所以我们只能说，联准会到底7月底有没有预防性的降息的动作，那就看他要不要预防。他其实联准会是最了解美国经济的，所以我们接下来看，当然重头戏，其实对于股市的表现，我认为因为接下来是企业财报，好，以往通常是会有70%以上是优于预期，也就是说，虽然现在市场知道说，是衰退2%，那其实有可能通常修正完毕之后，有可能也是小幅衰退而已。那所以其实比较有可能的是，企业获利有一些是没有那么差，那股市就是应该会偏向，也不会那么都是完全反映企业获利衰退，好像是一个最差消息，其实也不见得。所以焦点会在企业财报，因为前1个月都已经在反映贸易关税的问题，所以7月我们认为这再来会是比较转向，至少要反映一些新的讯息，就是企业财报。那当然中下旬接着7月底的联准会的会议，当然这个就是很重要。但是因为目前市场已经10年公债殖利率已经低到2% 以下，那这个悲观的气氛是已经等于回到川普上任前，也就是那时候美国总统选举的那时候的不确定性。那到底这一次有没有到那么悲观？我们认为，如果联准会不降息，市场可能会是下跌，是属于比较负面的去表现。联准会，我想至少要降1码才是符合预期。联准会如果不降，其实对于市场来说，应该会是殖利率反弹。那所以我们很关切的当然是联准会7月不论是降或不降，其实9月份市场如果7月只有降1码或不降，其实市场对于9月要降息的期待会是很高的，更高。所以这就会变成说，如果联准会不如期待，对于市场来说是一个负面消息。那8月也是要留意联准会，其实有这个 Jackson Hole， 也是通常会对于未来的利率的一个走向会有更多的讯息。如果7月降，9月降，市场也吓到吧？对于市场当然会是觉得最好是有降息，而且美国经济不衰退。那如果联准会从现在对于景气的看法，必须要开始一直往下修，才有可能连续降，因为你要连续降到3码，其实对于景气应该要很不安。那个其实对于企业获利跟经济面表示数据要真的很差，对于股市就不见得会是好事了。所以我们想说，这个是一个动态调整期待跟实际状况的一个过程。所以稍后我们认为，会提供投资人一些，的确景气趋缓，好像要布局债市，但是呢，债市似乎已经殖利率已经下跌在那边等了。万一殖利率反弹，好像你完全最保守的债市也不是一个好的策略。所以你如何是动态的，是我们会提供1+1的策略，让投资人如何是分散风险，但是呢不要压单边。那我们刚刚也看到这个全球热钱乱窜的一个现象也很明显。那稍后也带一些相关的一个资料，如何真的看紧我们的一个荷包。一定要选边站吗？好像难度也颇高，真的有好的方法吗？我们今天也会跟大家一起来看看这个全球热钱乱窜的一个现象。